爸，这位宋总裁到底什么来头啊？我也没见过，只是通过几次电话。不过我听说他是宋氏集团的第二代，说不定是宋氏集团未来的接班人呢。哦，不好意思，让你们久等了。啊，你好。哎，宋瑶。李娜。怎么是你啊？我们还挺有缘分的，对不对？这位先生，你不会再认为我是变态跟踪狂了吧？哎，你们之前认识啊？哦，爸，那个宋瑶呢，是我在澳洲读书的时候认识的朋友。宋瑶，这是我爸。嗯，这是伯父，伯父好。哎呀，真是英雄出少年啊！宋总裁这么年轻就这么能干，我相信，将来你一定前途无量的。啊，伯父您过奖了，请坐吧。来来来，请坐。请。宋瑶，你之前怎么都没跟我说过你是宋氏集团的人啊？这个其实原来都不在我的人生规划当中的。我要知道我的未来这么美好的话，我早就把你娶回家，让你过上幸福美好的生活了。嘴真甜，真会说话。看来呀，得让我老公好好跟你学学。那就不必了，他可以把你娶回家的话，一定有很多过人之处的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叫邵军，是这个项目的负责人。上一次多有得罪，有眼不识泰山，请多见谅。怎么，邵军，你以前得罪过宋总裁？小事一桩，小事一桩，不打不相识。以后我们就好好合作吧，邵先生。啊，对对对，宋总裁啊。既然你跟娜娜那么熟悉，我相信我们的合作一定会非常愉快的。当然了，我早就听说过伯父向来做事以诚信著称，所以呢，我也非常期待跟安氏的合作，希望我们能够创造出新形态的娱乐场。好好好。对啊，有你，还有邵军在，这个项目一定能做好的。宋总，冒昧的问一下，这个项目您说了算吗？啊，当然，这个项目我说了算。回头呢，我让秘书把我们公司的一些规定和需求传给你们。我相信我们一定会合作愉快的。啊，那当然，我也相信我们的合作会非常愉快的。嗯。好，那就这样啊，宋总裁，请留步吧。伯父，真是不好意思，头一次见面，我应该请您吃饭的，但是我一会儿还有几个会。这不要紧的，既然我们要合作嘛，以后有的是机会，下回我请你吃饭。邵先生。希望能够早一点看到你的合作企划书。好。宋瑶，这可是你说的啊，一言为定。我答应过你的事儿，什么时候没做到啊？出来了啊，那就一切拜托你了。宋瑶，再见啊。再见。不知道这个宋瑶还这么客气啊。对啊，爸，有宋瑶在，我相信我们这个合作计划一定会顺利完成的。对了，娜娜，你以前怎么没向我提起宋瑶这个人呢？哎，他就是我以前在澳洲念书时认识的，他当初也没跟我提过他的家世背景啊，我还以为他是个穷鬼呢，当初我都懒得搭理他。看来这个宋瑶很低调啊，言谈之间也很有分寸，难道他真是宋氏企业的第二代或是接班人吗？他姓宋，又是宋氏集团的总裁，应该不会错吧？算了，不管那么多了，现在问题的关键是这次合作如果成功了，我们可以借此扩大我们安氏企业的版图，然后进入欧美市场。小军啊，好好干，别给我们安家丢脸，知道吗？放心吧，爸，我知道。来，哎，宋瑶，说真的，我真的没有想到你的身家居然这么雄厚啊！以前在澳洲还真看不出来呢。怎么，后悔了？哼，才不呢！我老公啊，好得很，我后悔什么呀？只是，当年你就应该直截了当的说。你是宋氏集团的接班人，这样也不会白费那么多功夫啊。
我也不会摆那么多脸色给你瞧啊。哎，你该不会是想装成乞丐王子，寻找真正的灰姑娘吧？接班人，乞丐王子，其实我跟宋氏一点血缘关系都没有，很奇怪对吧？没有血缘关系怎么当上总裁的对吧？你不是富二代啊，可是明明你是姓宋啊。的确是，很多人都误会了。我今天能坐在这儿，是因为我去年参加了一个国外的创意投资大赛，我的节能环保经营理念得到了专利金奖，所以宋氏注意到了，就把我请回国工作。才一年啊？是啊，连我自己都很诧异。我过去一直四处流浪，今天西装笔挺坐在办公室跟人签合约，人生真的有太多的意外了。不过告诉你，我还是非常留恋四处流浪打工的生活。丽娜，哎，少君来。难怪少君可以追到你，原来你们俩形影不离啊。看来我这第三者要加油了，是吧？你别听他胡说啊，这个人啊就喜欢乱说话。点点什么吃的吧。宋先生，既然碰上面了，那我就直接给你吧。这个是关于这次合作案的企划书。哎呀，邵先生，要跟我们合作，我先有个请求，就是在吃饭的时候千万不要谈到公事，这样的话胃口不太好。啊，我先拿着，等会儿再看，先好好吃顿饭吧。好。哎，对对对，先吃饭，老公你饿了吧？啊，没事，你自己慢慢点啊。哎，服务员。哎，宋瑶。你打算什么时候结婚啊？我这女朋友还在天上飞着呢。啊，你没有女朋友啊？所以请你们两个帮我留一下身边的姐妹，千万别让我错过像丽娜这么漂亮的女孩了啊。你又在拿我开心啊，是不是啊？你今天怎么不叫我起床啊？我看你睡得那么沉，舍不得叫醒你吗？来，怎么不吃啊？你是怕我破坏你和宋瑶的约会吗？你吃醋了？这样就吃醋了？哎呀，老公，我不就是跟宋瑶吃一顿饭而已吗？看来啊，以后我要多约她吃几次饭，好证明你有多爱我。老公，人家跟你开玩笑的嘛，别像个女人似的，那么敏感好不好？要不是正在谈合作，我一定记着你。宋瑶这个人，表面沉稳，实则轻浮，总有一天要出事儿。你呀，别给自己找帮凶。人家跟宋瑶去吃饭，还不都是为了帮你吗？商场上虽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。嗯，好了，现在饭也吃了，宋瑶的底也探了，我亲爱的老公却在这骂我。哎呀，我真是自己找罪受啊。原来你是因为这个，我误会你了。对不起嘛，亲爱的，你别跟我计较，我也是担心你啊，我才会生气啊。那何况你要不是跟宋瑶聊得那么开心，我能这么生气吗？亲爱的老婆，我很感激你，但你得听我说呀，这美人计还是少用，我可不想让你成了西施。哎，为什么？我当中国的四大美女难道不够格吗？够够够，你是第一美女，可我不想当范蠡，寻遍了千山万水，只为了把到手的美女送到敌国当间谍啊，这都划不来啊。这次就饶了你了，谢吧。
少军，什么事啊？啊，亲爱的，我今天去宋氏做简报，可是我电脑忘拿了，麻烦你帮我送过来吧。哎呀，不行啊，我这样去做 SPA 都已经到俱乐部门口了。哎，这样，你往家里打个电话，看看谁在家呢，让他们帮你送过去吧。啊啊，那好吧，我自己想办法。哦，明白明白，好的好的，啊，拜拜啊。哎，夫人，少军忘了拿笔记本电脑了，电脑在房里，他在宋氏地下停车场等着呢，你赶快送去。啊，好啊。小程，少君，怎么是你啊？家里人都没空，夫人让我给你送过来。辛苦你了。你想起什么来了吗？你刚才是不是想起我来了？以前我也是经常帮你送东西的，你想起来了吗？啊，你想得起来吗？少君，你怎么了？少君，不舒服是不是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该逼你，你慢慢想。小程，对不起啊，我真的不记得以前发生了什么事情。我也很想恢复记忆，可是我努力了，但是什么都想不起来，真的很对不起。这样想，我已经很感动了。我会帮你一起找回我们的记忆的。好，慢慢来，给我点时间。跟他抱在一起的女人是谁？怎么这么奇怪？难道他们之间有什么秘密？小程，我上班要迟到了，我得赶紧走。你去忙吧。